带你来关心天气。今天持续受到东北风的影响，越往东北部走，云量越多，天气都是阴阴的，偶尔飘雨。然而在南边这边，因为也有一些水汽移入，所以今天中南部的云量也有比较多一点，包含了花东地区跟西半部山区会有局部短暂雨。而明天天气会有个空档，东北风减弱，水汽减少，大多都是多云到晴的天气。可是到了星期四又要变天。然而今天温度的部分，白天高温宜兰在23度，北部、花东地区在25、26度，中南部还是可以来到30度以上。尤其中南部白天比较暖热，晚上凉，早晚记得要加件外套。今天沿海空旷地区也要特别留意，可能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出现。目前气象局还有发布陆上强风特报，提醒您要留意。而最后要提供给大家今天的空气品质指标，包含了中部、云嘉南、高屏以及金马地区都是橘色提醒，在云嘉南有可能会达到红色警示，而北部沿海在短时间也可能会来到橘色提醒，外出最好戴上口罩。